一年一度的跨年烟火又要来了，在新北市淡江大桥施工现场，则是全台湾首发的跨年烟火，由新北市政府主办。新北跨河烟火将在12月31日晚间20点25分释放，象征迈向2025年。而新北市高摊处处长也表示，今年比起过往，烟火弹数增加到3万发，时间长达13分14秒，以淡江大桥为背景，用6艘平台船在淡水河上设置5处释放点，打造台湾唯一跨过淡水河串接淡水八里长达1公里的烟火秀。烟火的部分跟以往的不同，因为我们烟火已经连续放了4年了哈。那今年的部分是首次突破3万发哦。那3万发的部分，而且我们这次有6大特色。6大特色的部分像这个有星空烟火啊，或者是双齿域的空中烟火，以及水中爆破烟火甚至像千轮烟火等等，这些烟火的话都是跟以往不同那我们这一次是在8点25分的时候会去做全台首发的跨年烟火。新北市高摊处表示，烟火团队串接淡水八里长达1公里的烟火，以红、黄、蓝、绿主题色描绘4大篇章，呈现新北在地人文与自然风情，并且以少见的蓝色、绿色单色烟火推出海上6大特殊造型烟火，包括难得一见的双齿域空中齐发、水中爆破、千轮烟火、星光烟火，还有5色牡丹以及5彩落叶。我们这一次的烟火它分为4幕来执行那4幕的部分就是用我们4徽黄色、绿色、蓝色以及红色的部分来分别代表我们的这个红色的部分，黄色的部分就是金色水岸那绿色的部分呢，就是代表我们的新北的这个翠绿山林的部分。那蓝色的部分就是代表我们新北的这个海岸以及河岸的部分。那最后红色的部分呢，我们希望透过这个天灯的部分来做一个星空夜起的动作，希望明年的部分2025年能够让我们的这个国泰民安能够象征整个族群的融合。此外，今年活动场域跨过淡水八里两岸，在12月31日下午3点开始，就会在淡水海关码头、渔人码头以及八里左岸分别规划古迹舞台、星光舞台、耀动舞台，还有闪闪市集等主题区安排歌手演出，再搭配淡水八里既有的文化古迹观光景点，畅游淡水八里，一起好好的享受2024年的最后一天。这是专业淡水采访报道。